今天是2025年的1月13日，那么今天距离我劳动合同到期离开上家公司已经过去了1个多月的时间。在2024年的10月28号，我跟这家公司签订的3年劳动合同到期。那么我的岗位是这家集团公司的中层财务管理岗位。那么公司提前1个月通知我这个不续签的决定，当时得到这个消息的时候啊，我心中既震惊，但是也有所预料。那么震惊的是呢，是我所在的这个岗位啊，对于一个公司来说，其实还是比较核心的这个财务岗位，是一个中层管理岗位吧。那么之前虽然一直都有这个公司撑不下去的这么一个传闻啊，但是我心想，就是除非真的是到了那种山穷水尽的时候，应该也不会影响到我啊。殊不知事业也正在向我走来。那么有所预料的是呢，就是从2021年开始啊，我所在的这个地产行业就已经进入到一个快速下行的周期。那么我之前的一些同事啊，早就经历过了失业再就业，就业再失业的这么一个就是多次的这种循环了。那么我身边其他部门的这些同事也是陆陆续续的这个离开。那么各个部门其实只剩下1到2个人了，留下来的也是各种这个调薪啊，或者是加重工作量啊。那么如今这种事情轮到我的身上，我就是也是不足为奇，也是心里有所准备了，这是实话。那么从2011年毕业至今，我一直在这个地产行业里面从事这个财务工作。那么今年已经整整有13年了，虽然没赶上这个地产的黄金时代呀，但是也算是跟上了这个地产的白银时代。那么即使只是可能追上个尾巴，因为我早期长期是供职于这种地方的一个国资背景的房企吧。是职位比较低，然后收入也很少，也就是糊口而已。那么在后几年呢，就是连跳了几家民营房企公司，那么职位也从这个主管到经理，最后到总监，这个不断的上升，也是领了好几年这个高薪的。但是无奈的是啊，就是赶上这个行业下行，那么曾经这个豪迈的职业规划也只能这样子作罢了。那么我曾经也追随一些地产的这个大佬嘛，他们大都目前的状态都是功成身退了。因为他们可能早就已经财务自由了，是吧？现在可能做点小投资也能过得很好。现在的朋友圈一夜之间，似乎那些就是意气风发的这种地产精英们都不见了，也很少那种就是各个地方这个开盘呐，这种宣传的广告也很少了。那么这么多年积累的这种所谓的人脉，好像也失去了这个效力。这1个多月的求职经历啊，我个人的感觉，现在大小公司都在精简开支，对于招人这个事情啊，真的是慎之又慎的。那么对于工作，可能更多的是只要完成刚性的就好了，什么远景规划呀，什么其他的这个什么全面管理呀，这些逼格高一些的，这个虚一些的动作啊，都在减少，都在精简。那么同步的那些相应的这些职位也在相应的调整，可能以前需要经理干的活，现在最多养一个会计；以前需要会计干的活，可能现在会计要干2份；以前需要总监干的，那么现在顶多就给你配个财务经理。所以对于现存的这些高级岗位、高薪岗位啊，也是在不断的精简调整。或者取消，或者这个调薪。那么这个离职这1个多月的时间，我过得是比我原先想象中的要快很多，因为每天都是很忙碌的，只不过都是在忙一些这个家庭的琐事，或者说在照顾小孩这些事情上，并没有能够这个直接去做一些直接创造收入的这个活动啊，也就是说这1个月我的收入是没有的。但好在是我这家公司在离职的时候，我们谈的还是可以按照这个标准给我支付了这个相应的经济补偿吧，所以这个经济补偿其实还是够我不劳动撑个1年半载是没有问题的。那么这1个多月的时间呢，我在2个招聘平台共计投了100多份简历吧。那么我的 base 地要求啊，也从这个原来的某一个地点，现在放宽到了整个长三角地区，我都可以接受。那么薪资要求呢，相比以前也是腰斩不止。那么这样下来，其实线上线下我也进行了10几场的面试吧，但始终没有找到一个就是适合我的工作。也有可能现在是年底的原因啊，因为大家可能就是各公司会招人，但是没有那么积极的去招人啊，所以我目前也没有再继续去找工作了。那么对于未来的这个职业人生的一个规划啊，我也希望有另外一种可能吧，而不是为了这个谋生而继续的去找工作去打工。可能会考虑自己的一些想法的去实现，因为曾经一度在工作的时候，我还幻想过这个就是辞职裸辞去创业。那么现在工作没了，是不是对我来说也意味着是一个契机的到来呢？对吧？我作为一个财务专业已经有10几年从业经验的这么一个所谓的也是老财务吧，
那么在财务方向的创业有哪些方向可以做呢？我目前心里也有一些想法，但是也是没有底的，也是有一些想法的，包括我以前在工作闲暇之余啊，也有一些这个方面的实践啊。今天我做这个视频主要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这个经历，然后大家对我有些什么好的建议，也欢迎给我留言。